什么是福？离不开伦理道德了。伦理道德是真正的福报。那学佛、念佛了，更是极大的福报。为什么？你能念佛，你发愿求生净土，你这一生就成佛了。你想想，世出世间的福报，有哪一种福报能跟你相比呢？遍法界、虚空界，第一佛了，是成佛了，同体相如意。同体相如，这个地方举的例子，一元、多元、无别体，故名同体。若一元有力，则能持多业。若多业无离呢，则一比一缘。是故业能摄多，多变如一；多能摄一，一变如多也。同体相入的意思啊。一缘，我们就先前我们这个小道场啊，这个小道场里面的一个人个人啊，这么多人聚集起来形成这个道场啊，所以团体呢是多元啊，团体当中的一份子，这是业缘，都是发心修学净土。尤其现在呢，每一位也都是发大菩提心啊，来修六合敬。为什么修六合敬呢？在灾难即将来临的时候，我们要救自己，要救家庭，要救社会，要救国家，要救世界，要救这个地球啊！我们彼此都有这个使命感，都有这个责任感啊，义务感，在这个小团体里面啊，共同啊来学习啊。那么一个人呢，这是一元啊，那么团体这就是多元啊，这讲同体。下面说，若一元有力，我们团体这么多人啊，有一个人呢有力啊，力不好懂，我们说有福报吧，一个人有福啊，中国谚语所谓是一人有福啊，连带一屋啊，那这个小团体里面人呢，通通都有福了啊。所以一个人有力了，能持多业啊，多业就是每一个人都得到好处，都得到利益啊，叫多益受惠也。若多疑无力啊，譬如像科学家告诉我们的啊，他们讲现在都是谈化解灾难了啊，这个地球上
有60多亿人啊，这是多啊，这是多亿啊，这60多亿人大多数都是在造作种种不善，造作不善呢，实在讲就没福啊！啊，不要看到啊，他很有钱，他很有地位，啊，他今天生活非常优越，不见得。那个灾难一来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啊，那么来生呢？来生更苦。啊，所以什么是福？离不开伦理道德了。啊，伦理道德是真正的福报。啊，那学佛念佛了更是极大的福报。为什么？你能念佛，你发愿求生净土，你这一生就成佛了。你想想，世出世间的福报，有哪一种福报能跟你相比呢？啊，遍法界虚空界，第一佛了，是成佛了，回归自信。正是释迦牟尼佛在大经上所讲的，啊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，你自性里面的智慧德相啊，通通显现。这个福报，十方诸佛来讲，讲无量界都讲不清楚，都讲不完。看这福报多大。啊，就正如同这种情形一样，现在我们这个世界上很多人不是修佛造业啊，可是业缘啊，这个多业无力在一比业缘。依然是少数啊，科学家告诉我们，如果这个地球上能有8000人啊，8000人，他这个算法呢，是算这个1%的平方根啊，60亿1%的平方根呢，大概是还不到8000人啊，这少数啊，我们把它算作一啊，8000人修福，60亿人沾光，享他们的福，虽造业呀，不至于遭大灾难。这就是这个意思。那么这个事情，我们想一想，能相信吗？一个人有福，能够啊帮助那么多造业的人吗？啊，科学家还有一个非常明显的比喻，他是假设。以100万人的人口的这个都市，只要有100个人有福就行了。100万啊，100个人真正修福，断恶修善。
转迷为悟，依照佛菩萨古圣先贤的教学，认真去做，就有这么大的力量。啊，这很少数的人呢，像我们这个道场，啊，100个人可以找得到我。啊，真正发心的，能不能？古人有这个说法，啊，中国人呢，都听说，知道有这么回事情，啊，就是古人讲的“邪不胜正”，啊，多数人造业那是邪知邪见的，啊，邪行邪业。你这个少数人，虽然很少，啊，全世界只有8000人，100万都市里面只有100人。啊，这100人正知正见，转恶为善，转迷为悟，每天认真努力，啊，向古圣先贤、向佛菩萨学习，这个力量大了，啊，这真叫邪不胜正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